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与中共政治局委员杨洁篪会面后推文写道，中方再次承诺履行两国之间第一阶段贸易协定的所有义务。美国贸易代表莱特海泽17号在国会作证时也认为美中经济紧密相连，目前不太可能脱钩。Do I think that you can sit down and decouple the United States economy from the Chinese economy? No, I think that was a policy option years ago. I don't think it's a reasonable policy option at this point.不过美国总统川普隔天推文否认此一说法，认为可能是没跟莱特海泽传达清楚。他表示，美国在各种情况下确实都保留了与中共完全脱钩的政策选项。而这也是川普第二次透露中美脱钩的想法，在五月初他就强硬表态过，如果与北京断绝关系，就能省下5000亿美元。他认为长期与中国进口的逆差是造成美中贸易赤字的原因。新唐亚太电视唐杰安整理报道。